今天小家里的天气嘛开始转坏吼，受到方便的通过，加大了冷气团到南。伫北部、东部今天是有短暂雨，尤其伫北部，这日时的温度上悬哦，甲早哦一睏头是差甲十度。今天伫透早中部以北的地区哦，这温度已经降到十二到十五度，面地上低温伫新屋只有十二度二，甲早哦是清差十度。气象局阁发布大雨特报，家人北海花甲大台北的山区哦，有局部大雨机会。气象局是提醒哦，伫沿方面的北部、东半部，未来一礼拜哦，拢是会落雨。伫明仔载甲初三，这个雨势度较上大，请大家都要注意哦。